你这样子不冷啊？出门时候太急了，忘了带围巾。先用这个。过来呀。谢谢。晚上没事吧？寒假到了，人都走了，就剩我一个人。 还有我呢，你不回家过冬啊？哎呀，我最讨厌过节了，成天吃吃喝喝的，没完没了。你真那么讨厌吃啊？你这样知道吗？告诉你，告诉你。